Hello， 大家好，今天我要跟你们介绍一款我最近很爱吃的鹿鹰嘴，所以这次偷偷在飞机上录了一小段我吃这个鹿鹰嘴的小过程，趁身边都没人理我的时候，就拍了一个小影片关于这个果干的。就话说，这果干就是那么小一包，然后就很方便携带，然后里面的分量真的很适中，就是刚刚好，而且不会太甜或者太酸。这个我吃的是芒果，详情可以到我的部落格看看哦。